这下俩人不紧勾的吗？好，好，好，慢慢得呢哈。来下个人。兄弟们点点赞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啊？我这一下午一直在这切菜，这个菜稍微费时一点，慢慢得呢。来，一头上吧，闲着，还行。我干活是比较麻溜的，这个少来点汤，来，慢慢得呢哈。够吃了吧？这下够了就行。盆给我啊，哎，这个给我就行啊。你一会儿得到盆边就行了，得到盆边不烫呀。今天吃的是羊肉炖土豆。好嘞，再这回你来点汤。好，慢慢得呢哈，不用谢，不用谢，不用谢。炖土豆、胡萝卜，欢迎大家，下午好。这盆一家人都够吃了。好嘞，来，慢慢得了啊，不用谢，不用谢，不用谢。大爷们过来呀，正常不能带领啊！哎，好，我多给你打一说。行，净俩人净够吃。拿2份馒头吧，呢？哦，拿了馒头了。这说都是羊肉，荤素搭配。这下把这俩人是不是净够的？够了，够了。慢慢得呢，别烫着了哈。不用谢，不用谢，不用谢。是不是开心，奶奶？那俩是一家，你也得卡给我就行啊，卡给我。你馒头给大爷得着。啊，我一个人管得菜就行了。对，2个人我给你打一等的。2豆。好，俩人是不是净够了呢？慢慢得着哈，往这边走啊，慢慢往前走哈。麻溜啊，是不是？嘿嘿嘿嘿。好嘞，再给来点汤。好嘞，慢慢得呢哈，给我就行了。你这个碗给我，你自己拿馒头，我管打菜哈。我这一大桌菜1斤多，大家都够吃吧？这不够吃啊？盖子，盖子，盖子。你盖完了以后，你得着这个边儿，啊，慢慢的哈。好嘞，来，慢慢得呢。啊，下去早点，下去搓点吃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，都带领就来2套了，我都给你打一桌吧。够吃了的呢？够吃了。这些了，够了。好嘞，这俩人不净够了吗？慢慢得呢哈。来，下个人，往前走一走，给后面燃燃场。羊肉炖土豆。好嘞，来慢慢得着呢，得着这边啊，这样的，慢慢的哈。下个人，给您点点赞，兄弟们点点赞。对，大家帮忙点点赞，看看热闹。票提前发的，对。我分票我就记一下有多少人，因为好平均分菜嘛。好嘞，慢慢得着呀，慢慢往这边走，往前走一走，哎，该过来就过来哈，该过来就过来，马上就轮到你们了。烂卡的，凤块的，好了呢，慢慢得着哈。我给你拿，这个下法整吧，你能好地喽吗？我有，我给你弄吧。能打到吗？一会儿喂短了，你能打吗？那都找不到。等一会儿啊。这样的，慢慢提着哈，慢慢的啊，别躺着了啊。2个人的呀，拿2份馒头，我给你打菜。啊，对，1豆是1份，1份里面2个馒头。好，来，我都打了1等了，慢慢得着哈。你先给那个盆拿着呗。啊，对，慢慢。你这个怎么弄呢？馒头没拿呀？我给你放上这儿了哈，我给你放上这后面啊。给我整懵了。对，我们这是山东。好。今天是在烟台这边。谢谢了啊。不用谢的呀。好，慢慢得的呀。不用谢，不用谢。来，往前走就行了，凤块的了。这样，你看这样打菜不着急，我打菜是不是凤块的？在女儿，在女儿。好嘞，慢慢得着。哎，馒头没拿呀？掏手上，掏手上，掏手上先，慢慢的哈。
自己拿馒头。底说羊肉多，再给你来点土豆，荤素搭配，少来点汤，脚面的这个汤，慢慢得呢。啊，怎么了？哦，慢慢的，什么意思？烫手。哦。别烫手，有个调料。好，慢慢得的哈。抽烟进见。啊。行，我多给你打点吧。俩人是不是？那2份馒头。这个价钱好啊，不烫人。哎，那是，我再给你来点汤。这下是把俩人进沟的，慢慢提溜的哈，不用歇，往这边走呢，往这边走啊。你把那个车吧，好，那个盖车吧，没多少人了。今天做的啥菜系？羊肉炖土豆。好嘞，先放这儿吧。能得呀？能得啊，别躺着了。这怎么弄？能好吗？你够强啊！我给你找个东西吧，我还没有断是吗？我给你掏个胆儿，我给你掏俩吧。快打完了，后边还有。我给你掏俩胆儿，你这个你哪能得？这是在村里哈，在村里。我给你放里面哈，这样糖不坏，2个胆儿糖不坏。咱们喜欢看小贺直播的啊，左上角可以留个关注，谢谢大家。好，你只要一个手提篓子就行了。好，慢慢的哈，别撒了哈。哎，给我就行了。卡给我啊。哎，拿1兜馒头。这些菜都够吃吧？慢慢得奶哈。俩人儿。干净哈。好，那我给你打这里面。拿2份馒头呢。再给你来说汤。俩人够了吧？咱慢慢提溜子哈，慢慢的哈，小水桶。来，好提溜着。好提。这不够吃的呀？够吃了？慢慢得了，盆边哈。我这是俩人呢。俩人啊，行，拿2份馒头，我多给你打点。正常都不能带领，我这菜做多点，我就给多给他打点无所谓。正常的保证个这老人领，够了吧？俩人，2个手，慢慢的别躺着了，可躺下了，刚出锅的菜。给我的呀，拿份馒头的呀。大爷今年90几岁了5。我知道，大爷95了应该。这是第2个大。多给你打一说，再给你少来点汤。来，慢慢得呀。慢慢的哈，别疼。2个人啊。拿着杆儿，拿馒头，2个人哈。我他妈下面肉多，肉真底，俩肉真底。直播间5万多人，欢迎大家，欢迎大家。来，慢慢得到盆边哈。还有几个人？还有都没领都过来就行了，有的是菜。往这儿有哈。你看肉多。好，这些俩人不进沟的吗？慢慢得了哈。来，也是俩人啊。哎呀，就不能放开这个口子，一放开这个口子都告诉我俩人。好，来慢慢得了哈。来下个人。我打太快呀！给我溜了，还没人要哈。还能有没有人要？来，慢慢得的呀，慢慢的哈。你那个灯怎么弄的？啊，慢慢的，不用歇，不用歇，给我就行了。最后我都多给他打点，稍微多点，因为最后这个盖儿的不太好捞，我给他这样是不是进沟的？慢慢得呢，慢慢得呢。哎呀，你多大岁数了呢？哎，我多大岁数？我看你熬的挺好的。好啊，好啊，好，先给岁数大的分，完了以后最后再给年轻的分点，无所谓。你行了，给他点。2个人切够。这菜够吃了？
够吃了这些菜呀，俩人够了。够了。好，慢慢得的奶哈。歇歇哈。不用歇，不用歇，不用歇。看着我做的挺好的，得弄点架尝尝。来，好，慢慢得哈。哎呀，哎呀，好热呀，今天。你怎么领的完？啊，领了，好好好好。啊，不用谢，不用谢。今天做的什么？今天做的是羊肉炖。今天也是羊肉炖土豆，这里面还能出，它是60份。哎，后面还有馒头是不是？有，应该还有人。还有3、4份吧，刚才没盛得下。还有55，还有5份馒头。还有5份。分了菜，分了55个人。菜还能出2、3份。稍微再等一会儿吧。稍微再等一下，我给汤给撇一撇。稍微再等。汤有点多。哎，因为土豆这个菜放到后面的时候，它这个汤就有点化水了。好吗？直播间还有5万人了，这一直顾着打菜，没能顾得上啊，看公屏。对不起。今天我们在这个是什么？金山下菜。没有不多吧？你这一勺每人都是2勺菜，还多吗？必须得管饱。管饱够吃。对。最后咱们再等一会儿。今天5·1啊，对，祝大家5·1节快乐。我们明天我们就休假。留样品，哎，你留样了吗？留样了。哦，留样了。留样了，在这儿呢。留1小盒。对，都有留样的。那天我留点汤，有个兄弟发私信告诉我，你不留样不能留那么少，留那么少不行，你得多留点，留100多克还是多少克的，都是有标准的。所以就留了一盒子。对，所以说我直播间里边兄弟们都是来做个监工就行，我哪个地方做的不对，大家跟我说。对，没有人啊。哦，你把领完了没吃？我还寻思你没领呢。今天是做的羊肉炖土豆。啊，好就行。哎呀，我的杆儿呢？杆儿在前边。5·1节快乐，节日快乐！锅盖拿过来，稍微盖一下。盖一下。没人了吗？再等等，这个大奶刚才领过了，他在这玩呢。你不夹着凑眼吃？你不夹着凑眼吃？嫌乎烫。哦，嫌乎野呀。热，对。对，食堂管理标准。对，我们直播没有时间点儿，随缘。能咬动吗？肯定必须的能咬动啊！我光羊肉炖了1个多小时，炖了差不多1个半小时左右，又炖的土豆，差不多这一锅羊肉炖了1个小时40、50分钟，炖肘子都炖的特别烂乎了，更别说羊肉了。对。那个汤给我吧，你来吧，管够。对，有没有附近村的或者在这周边的可以过来。里边还能打几份咱锅里啊？2、3份。2、3份。2、3份，但是没人，得等一会儿。对，稍微等一会儿。汤给我留着，可以啊。小助理5·1快乐，节日快乐。对，一只羊，那一只羊今天是什么？就是去，反正净羊，就是怎么叫净羊呢？就是肚子里面没东西，也没有头啊，净羊能有60斤左右，就纯羊肉。对，没有扔的东西，纯羊肉。对。完了以后再加上这个叫什么？土豆、胡萝卜，看了这么长时间。这是哪？这是，哎，也对，烟台市的牟平区江河庄街道。对。吃完了的呀？有村的名字。怎么家吃呢？还有。你怎么家吃？等等，怎么都行。对，我们是到村里免费给老人做饭的。哎，有啊，有，来，我给你打点。就大爷来领的那就行了呗。那俩不是一家子吗？那俩不是一家子了啊。哦，那俩不是一家。好，来，我给你打2份有菜。我就在这等他，是没人来了。挺适合。你也来领菜呀，对呀。过来，我给那3个粉精欧的。哎
金钩的，金钩吃的，来就行了。我还上午烫一。 3个人，那个奶也不方便。那个拿馒头，拿馒头，拿馒头一个人拿一兜哈。这个我给那平分一下过来的菜哈。我给过来的盖儿的肉给那平分一下。那来的太晚了，硬下去到吃完了。我先平分一下。哎呀，我1点我就到刺儿了，我1点我就来了。我平分一下哈。那就是马了。我是自己做的，我知道危害。这来砸这边，做个饭。这那歇歇了啊。嗯，这个少点。这些菜是不是一个人进够吃的？是不是？啊？好，盖儿的都捞给你们哈。好。这个是谁的？这个谁的碗？那个。嗯，好，没事。那个就是你的。哪个是你的？这2个是你们的吧？啊，对。好，再给大爷再添点汤。够吃吧这些菜的爷？慢慢得吧。看看哪个盆是他的。啊，你别弄混了，自己的盆儿都被人的了。哦，好，早点下凑点吃啊。馒头是不够，我这还有2兜，你拿着吧，没有菜了啊，都给你吧，就2兜了啊。没有事儿啊。多吃多咸呢。没有事儿，够吃了吧这些菜的爷？早点下凑点吃。馒头我就不留了，一共就2兜了。那家就早点，哎，别放里面，别撒了，别撒了，你嘚瑟。我是这个那我能歪呗。你别撒了啊！这个能歪，撒我这儿。嗯。好嘞，完工了。这一下来了3位老人，菜都打完了。现在6点多了，6点半我们这边差不多就好啊。我知道危害。嗯。早点下村吃。还有一点汤。对。辛苦。不辛苦。家就没吃。我吃完了。吃完了，味道怎么样？吃的快，挺好。味道怎么样，大爷？挺好的。真挺好。这好歹。这好歹。你给那个那个直播拽一下镜头，老人们都来给我反馈了。对。都给我菜的反馈了。真好歹，就是真好吃的意思。然后回去了哈。好回去了，一会儿收拾卫生我们就走了，一会儿就要天黑了，6点半左右就天黑了。行。这费我哪给的？我们还得收拾卫生啊，收拾卫生啊，不用你收拾，大爷不用。大爷在帮忙收拾凳子呢，但我不用，我收拾就行了，不用，一会儿我们收拾。哎，不用，大爷。好，那边都收拾好了，不用，大爷。哎呀，这别，马扎子是哎谁的马扎子忘这了？那个不知道是谁的，不是我们的。没事，丢不了。这好歹。这好歹。